欢迎收看财经关键字，我是嘉怡。国际焦点先带您看到，美国总统拜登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上次见面是去年11月在旧金山的拜习会。而面对近期全球局势动荡，白宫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表示，正安排两人在近期热线通话，要讨论台海、俄乌、红海等问题。苏利文表示，中国有义务运用对伊朗的影响力来抑制伊朗支持的也门青年运动组织对红海商船的攻击。因为红海对大陆与欧洲的贸易也很重要。另外，他也提到，美中最大的风险就是台海危机，尤其北京一直增加对台海的军事行动，认为美国必须透过嚇阻跟强力外交作为来应对。而美中的微妙关系让企业布局也小心翼翼。美国电动车大厂特斯拉将扩大在内华达州的电池生产，要另外开辟一个小型工厂，将使用中国大陆电池制造商宁德时代闲置的设备来制造电池，预估初期的产能约为10兆瓦时。而知情人士透露，这是特斯拉在美国建立磷酸锂铁电池供应链的一环。新建工厂产出的电池将供给特斯拉，而制造大型电池的产品 Megapack， 由于只是购买设备，将中国厂商的介入程度减到最低，如此可以避免受到批评。而说到半导体大厂，一定都会想到台湾的护国神山台积电，还有韩国三星电子这两家公司，彼此也是强劲的对手。但是在过去1年，市值差距却不断扩大，主要是台积电受惠在 AI 人工智慧的热潮，市值不断攀升，反观三星则是持续落后。资料显示，截至1月28号，台积电的市值为6081亿美元，大幅领先三星电子的3644亿美元，双方差距为2400多亿。但是在2022年底，双方的差距仅有933亿美元，在短短1年的时间，差距就扩大了2.5倍。而身兼两国股市的拳王，在一定程度上也导致台湾和韩国股市市值差距扩大。三星市值和 KOSPI 指数分别下跌了 9.2%， 还有 6.6%， 而台积电市值和台湾股市则上涨了 12.75% 和 0.36%。全球智慧手机晶片龙头高通公布了最新财报，上季的获利超出分析师的预期，合并营收年增 5%， 达到99亿美元 ，EPS 2.75美元，都优于了市场预估。而值得一提的是，高通的智慧手机晶片业务也扭转长达1年的下行趋势。智慧手机领域的营收大增 16%， 显示产业是正步入了复苏周期。不过，高通也表示，部分客户仍在处理过剩的晶片库存，因此营收预期仅能勉强达到市场预估中值，因此股价也在波动剧烈的盘后交易略微走低。Especially when you start talking about this on-device generative AI, because as Qualcomm supports so many of these smartphones and things, and that's supposedly the evolution of what's happening with AI. 全球最大智慧型手机处理器供应商高通公布上季财报，营收来到 99.2 亿美元，超越华尔街预期的 95.1 亿美元， EPS 2.75美元，但和超微等科技大厂一样，下调了本季财测，营收落在89亿美元到97亿美元之间， EPS 则是预估 1.73 美元到 1.93 美元之间。即使上季表现超越预期，但释出保守展望，股价盘后小跌 0.1%。We're happy with the quarter. We see the Android market stabilizing after we've been to 23. There was a year of correction. We like the transition of user experience with Gen AI. That could create an opportunity mobile. This is one of those times for Qualcomm that are both our Apple and Samsung revenue on the chip side or on their contract. We're very happy about that. 对自家表现很是满意，高通执行长 Emmon 一开头就宣布和苹果、三星分别延长了协议，间接辟谣三星会放弃高通使用自家晶片的可能性。再来从手机、车载 XR、AI 一路到工业互联网，纷纷释出好消息。车载方面，因为汽车产业严苛的法规以及相对长的验证周期，要看到业务成长还需要一点时间。至于占比业务分配，正在持续减少对手机市场的依赖，但碍于中国市场的庞大需求，暂时还是会是公司主力。但展望手机市场，恐怕不如想象乐观。We estimate that global units declined by mid-single-digit percentage in calendar 23 relative to calendar 22, an improvement from our prior expectations
due to the recent stabilization in demand. For calendar 24, we estimate that global handset units will be flat to slightly up on a year-over-year basis. This estimate includes expected growth of high single-digit to low double-digit percentage in 5G handsets. 高通、Alphabet、超微纷纷下调本季财测。紧接着台湾时间周五凌晨将举行法说会的苹果，会释出什么样的展望，引发投资人关注。记者唐安真、郑明化台北采访报道。新闻最后带您看到，日本知名景点富士山吸引了许多国外旅客到此一游，只是大量的观光客也衍生了不少问题，登山步道更是长期人满为患。因此，山梨县政府决定从今年夏天起，要向每位登山客征收2000日元，约为新台币420元的通行费。目前已知将在五合目设置闸门，并征收通行费，而合目是指日本登山的单位。闸门将在每天下午4点到隔天凌晨3点关闭，目的是防止有人利用夜晚登山。而未来每天会最多开放4000名登山客，超过后就会关闭闸门。像2023年就有14万名登山客是从山梨县负责的吉田口登山步道来攀登富士山。而未来收取的通行费将作为设置火山喷发避难所设备使用。以上就是今天的财经关键字，我是唐佳怡，我们下次见。